高雄啤酒节太狂，水泥太明脱了 ，FT Island 终于到南部弄假牙。高雄啤酒节昨晚举办，邀请多族韩星，嗨翻全场，包括 SO 灿烈。不行不行，可以说吧。还有 FT Island 甩你太明，其中 FT Island 主唱李弘基还演唱经典的《坏女人》，荧幕上的中文空耳字幕让人要笑翻。压轴绝非是甩你太明，不过高雄实在太热，原本穿着小外套的他脱到只剩一件背心啦。很高兴吗？高兴。여러분덥진않으세요？谢谢。너무热吗？너무热。아네너무덥네요。哇，真的好热哦。네好热。다시입고하려고요안돼 이거는 재밌게